泸州永联寺的观音佛祖相传来自于浙江南海普陀山的尹秀庵，而文史工作者杨连福多年前意外收购了清朝时期的普陀山地图，如获至宝，上头还有尹秀庵的位置，现在地图也正在泸州故事馆做展出。相传永联寺系出南海普陀山，而在泸州故事馆的观音文化展中，除了有普陀山的现代地图之外，其实还收藏以及展出珍贵的清朝时代的普陀山地图。这一张大概是我十几年前在三峡的一个文物店，我朋友那边他就挂着一张地图，我一看，这个地图好像很少见，也没有人买，就孤零零的就挂在那边，我就问说，多少钱？不贵，我就把它买下来。后来才知道，这永联寺普陀山的这个清朝的地图弥足珍贵。地图也完整的展出了普陀山的样貌，而相传永联寺的观音佛祖来自南海普陀山的尹秀庵，也就是展示的清朝地图中的尹秀禅院。泸州永联寺系出普陀山的尹秀庵，那我们用现在的地图来看，大概它的位置在这里，尹秀庵。那我们从清朝的位置来看，这个清朝的地图，尹秀庵是在这里。那为什么会来永联寺呢？是同治元年的时候，当时这个尹秀庵发生大火，那大火烧毁了尹秀庵，然后两个和尚叫做大基跟贤灵跟大基，他就奉命来浙江化缘，想要重建尹秀庵。就被台风吹到这个北台湾，从淡水河进到台北，就遇到我们泸州姓李的李佑，说如果今天卖的菜好，我就把他请回来。从地图中可以看到许多庙庵与禅院都坐落在普陀山，普陀山本身即是观音道场，也是佛教的一处圣地，名列中国四大佛教名山之一。记者沈志勇、林家珍，泸州采访报道。